现在的玩具店都这么给力了吗？昨天才刚上线的暴雪星图，紧接着玩具就同步发售了，还是尺寸超大的豪华套装。除了常规的发射器，套装附赠了4枚攻守兼备的陀螺，还有我从来没见过的复合型。看包的图案，一个比一个帅。最有意思的是，陀螺盘我们见过不少了，这献祭盘是什么东西？看图片好像是空中弹跳键盘。陀螺还能这么玩？那4枚肯定不过瘾呢。再来4位选手，陀螺大乱斗，强强对决。超大的陀螺对战盘，东西也是超多，一个发射器给配了2枚陀螺，螺纹链条，发射器是一把手枪，怎么都是没见过的东西。陀夹也是稀奇，梅花形和十字形的，这能有攻击力吗？差点试试威力，不对呀，这扳机不能动，链条也没有瞅着安装的位置，不会买到假的了吧？嘿，找到了，原来是装在枪膛上的，发动直接发射，快。没有还手的余地，两杀重击直接就被撂倒了。这一次让我们绿色的藤林苍龙首发，哇，苍龙率先发起进攻，雄鹰也不甘示弱，反射回了一记重拳，有希望有希望，漂亮，雄鹰已经停止不动了，果然神龙才是天上的霸主。还有几个角色没有登场呢，全都一起上暴雪星图联盟大乱斗，太过瘾了，第一次玩8个陀螺的团战，根本分不清谁是谁，走，全部都带上，找邻家的小朋友对战去，这么多角色玩上一个下午都够了。